英雄的竞技场，玩家的寻梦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 WCA2016 世界电子竞技大赛职业预选赛 S1 赛季的比赛直播。WCA 世界电子竞技大赛由银川市政府主办，是目前全球规模最大的综合型电子竞技赛事。赛事覆盖全球四大赛区，囊括当下最火热的电竞游戏项目。大赛旨在打造最优质的电竞赛事平台，让每一位热爱电子竞技的玩家朋友们都能够实现自己的电竞梦想。没错 ，WCA2016年职业组别的赛事将分为三大赛季。您现在收看的是我们第一赛季预选赛的线上赛部分，海外赛区同步进行的是亚太赛区的比赛。在五月份，第一赛季的线下总决赛也将会打响，届时我们将会在现场见证第一赛季入围全球总决赛的选手。值得一提的是 ，WCA2016三大赛季的线下总决赛都将会有中外对抗赛，这绝对是我们所有电竞迷都值得期待的。爱宫为 WCA2016 官方唯一指定显示器品牌，其 WCA 电竞馆赛事指定用机爱宫为荣耀而战。傲风 WCA2016 唯一指定电竞椅，八彩呼吸灯、4D 扶手、内置蓝牙音箱，电竞选手爱用的电竞椅，制胜之道，掌指之间，狼派电竞装备 ，WCA2016 唯一指定外设键鼠品牌，极客极致极酷，西伯利亚专业电竞游戏耳机，带你来一场身临其境的战斗。挑战千万奖金，尽享 DOTA 魅力，英魂之刃3000万玩家的共同选择，微端精品三秒下载，热血赛季英魂喊你站一起。感谢龙珠、乐视体育、虎牙、触手 TV、 斗鱼 TV、 搜狐体育、火猫 TV、 环球互娱、爱奇艺、17173直播、腾讯视频、小米战旗 TV、 华数 PPTV、 搜狐视频、乐视游戏、优酷土豆、微鲸电视、玩家赛事、 KK 直播、新浪看游戏、全民 TV、 网易 CC、 CIBN 手机电视的大力支持。大家好，我是今天的解说 Pinky。 大家好，我是猫猫哥。即将为您带来的比赛是由 VGR 对阵 Wins 的 BL2 的比赛，我们先看一下双方小组的积分情况。这边 B 组这边的话是Wins 昨天是打了个1-1，对吧 ？Wins 和昨天和 Newbie 1-1。然后 VGR 这边的话，昨天是一个2-0，然后是一分直接拿下了2分三分。我们 WCA 的话，小组前二出线啊，可以看一下今天的进入淘汰赛目前的出线形式来看 ，VGR 只要不0-2输掉是可以确定小组前二出现 的而 Wins 就还是要力争拿两分吧，对，要拿两分才有机会，所以这场双方的第一局会非常关键啊，可能 VGR 第一分拿下来之后就比较轻松了，而 Wins 的话第一局输了可能影响后面的心情了，因为他如果输了第一局第二局赢了也没有意义了，没有意义为荣耀而战嘛，是吧。然后今天的话双方的实力也很精进， VGR 的话最近可以说是状态特别的好，国内目前应该说是状态和他们的实力最好的队伍之一了，基本上是胜率最近应该是很少输，感觉有80%了，差不多也有吧，对。而 Wins 方面的话他们是取得了 ESL1 的一个中国区的预选赛冠军，和 eHome 携手去参加 ESL1 的比赛，他们当时决赛战胜的对手就是 VGR， 那两个队还是有些脾气的，就有的看头，这两支队你打我机票抢了对不对，能出国的你打我机票抢了我最近 VGR 在输掉那个和 Wins 的比赛之后，他们之后打 Wins 也是没输过，都是赢的，对，估计就是因为 Wins 这边的套路其实真的挺多的，可以看到昨天那把的剧毒真是让人眼前一亮，昨天 Wins 第一把那把翻盘，第二把的话可能阵容还是有问题，他们很干脆觉得翻盘无望直接就投了，对，就可以看到第一局的话反而是 Newbie 那边反而是挣扎了很久，然后 Wins 这边是特别干脆，我没有翻盘点我直接就GG了，对，今天这把比赛是非常值得观众期待的。你 Pinky 你怎么看待这两个队的比分？其实这两个队我都挺喜欢的，我感觉会打个1-1。啊，1-1。对。VGR能接受 ，Wins 不干啊。但可是这也没办法，因为我觉得这两支队伍 Wins 的就是风格挺多的，然后 VGR 就是他最近的那个状态以及他的实力就在那边。那你是看好1-1了？对啊。我觉得应该是1-1吧，那这样我就不说了吧，毒奶先丢下，我其实看好
我也看好一比。昨天是同路都没有。你怎么都跟我一样呢？不是不是，我先问你的意见嘛，是吧？你要是说不一样的，我就可能反问一下。好，现在让大家进入一个班pick画面，比赛也开始了。看到 VGR 在夜眼先半先选，还是赏金，但是好快，特别干脆的把妖精的一个死问给搬掉了。妖精的死问，他的死问最近在国内比赛来看应该是最稳的，刷得又快，胜率特别高，输出打得又高，他们本身胜率就高，对不对？哎，放兽王，兽王卡尔是都算出来了，肯定抢兽王吧 ？VGR 无脑抢兽王的，对这个。他们的三号位这个羊兽王也玩的挺好的，就是果然是一手选的一个兽王，卡尔，卡尔小精灵吗？卡尔黑鸟，他们队也玩黑鸟的小精灵吗？卡尔 VS， 卡尔 VS， 二兵的 VS。感觉他们队那个酱油都是属于那种我去死，我救助三个大哥就行了。他有点像 MVP 的打法，就是拿那种不要什么钱也用的酱油，对，功能性酱油。第二选 VGR， 拿什么了？现在黑鸟还在，不过 VGR 不怎么打黑鸟的。对 ，VGR 很少打黑鸟，他们有打，优先级不高，只能这样说。他们战术体系还是以兽王为主，先拿了一手兽王。拿一手 Lan。VGR 补出了一个酱油 Lan， 又搬掉了虚空。直接把虚空搬掉了。搬掉了虚空，其实 Wings 打虚空打的也不多，也有可能是昨天他两把虚空都放给了对面了，就是也有可能是我不想是因为一个虚空再去给我自己添加一些什么样的压力。Wings 是搬掉了 VGR 的黑鸟，这两个队应该很熟悉了，也经常训练的。VGR 第四本 ，Wings 其实现在可以搭配的英雄挺多的，酱油 VS 加卡尔，他们的战术意图还没暴露出来。就现在他们这两边选的其实都没有什么。就能看出他阵容是什么体系。VGR 搬掉了 Doom， Wings 的 Doom， 其实 Wings 会的挺杂的，昨天就看出来了。他们跟普通的国内队伍相比的话，他们英雄池稍微广一点，不限于、就是、局限于一种打法，就是那个风格比较多。Wings 搬掉了妖精的拍拍熊第三选，哦，拿了蚂蚁。蚂蚁。蚂蚁也不是特别好玩、啊，不是特别好玩。有其实 LAN 的话，如果他这两个控制非常厉害的 VGR。对，蚂蚁其实太脆了，像碰到 LAN 这种也挺难受。他要拿蚂蚁，不要早点了，可以晚点了。拿蚂蚁的话，主要是对线，我觉得他主要。而其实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个蚂蚁 VGR 可以拿的。有点抢的意思是吧？对，有，我感觉是带有一点抢的意思。蚂蚁，感觉这个英雄目前的定位，他虽然做个 carry 位，他主要是对线其实比较好分路，然后的切酱油比较好。对的。而且是在对方没有硬控和爆发的情况下特别好用，但是你看 VGR 这个控制和爆发，他是直接拿了一手中路的 Lina。这 VGR 的控制和爆发不要太足，这蚂蚁真的不是特别好用。这两个大招。我每次看到 LAN 跟 Lina 的出现，我就会想起国土。哎、这就大树拿了大树，就是想打线站住了。这样的话，拿了大树的话，这站线就站得很稳了。有大树的树甲全图支援。对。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树甲其实不好破的 ，Vins。还好啦，人家有小猪，而且他们都是魔法伤害，后面这两个。他是挡所有伤害的命，他只是挡20.40/80那个，所有伤害魔法伤害也挡吗？所有伤害都挡，是只挡。我不太了解，还是很早以前玩的大树。这个大树又不可爱，喜欢抢大哥不刀。我玩大树都是直接是一个鞋子一个毒球，学个二技能追着人打。应该出个补刀斧保大哥不刀。他初始攻击力太高了。对。他初始攻击力高的话，他这个缺点，他的初始攻击间隔是 1.9， 对，他不是传统的 1.7， 特别慢。不过打人痛就行了 ，hit and run 不影响吗？VGR 第四选，这首大树 VGR 陷入了层层的思考。他首先 VGR 这个阵容不算太偏推进了。他们现在要考虑的是，就是这个大树。VGR 是个 gank 阵容，gank 阵容你如果。
没有抱团推，这个大树的 修塔也挺烦的，你可能到了中期一座塔都推不掉，全给你修满了。而且线上的话有个大树其实也打不出很大。卡尔蚂蚁都是线上很强的英雄，续航特别的好，蚂蚁是生存能力强。 V 加第四选，没有拿妖精的一号位，这飞机比较好破树甲。对，飞机特别好破树甲，那个人直接拿了一手妖精的飞机。他还是考虑树甲这个因素啊，他不想让你三号位打线站的太特别舒服，拿了一手大哥。那 Vince 最后一班应该是 DDC 用来买 FY 还没拿英雄的。还剩十秒，你觉得这个单是 DDC 还是 FY 用？我觉得 LAN 这个英雄其实打四号位是比较靠谱的，他就是需要一个关键道具跳刀。对，跳刀。可能到了中期六级飞机去打架，LAN 这又是补到六级。但 FY 的话是，如果是要有发育的，肯定就是他玩的。可以看到 VGR 前四手是非常的简单粗暴，一点都不缺输出。这打架好，打架特别凶。因此最后一班。搬一个三号位，自己蚂蚁这一路打兽王会非常难玩，大树加 VS 这个兽王，我搬了一手 FY 的海明，搬了一个可以隔断战场和救人的英雄。对，李佳最后一本 Vince 是没有拿三号位的，我直接搬了潮汐。请天辉方选择英雄。哦，直接拿发条，拿了一个发条。基本上今年的比赛以来，除了 Vince 没队伍打发条吧。这个英雄以前是挺火的，以前挺火，但是冬季赛之后吧。发条的定位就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三号位，扛伤害、打先手，然后开视野、隔断战场。而且像他如果混得好的话，对 LAN 跟 Lina 造成的伤害还是威胁还是挺大的。发条。限制酱油特别厉害。拿了一手发条，发条的意思生存能力还行啊，而且有个大树。对，他前期可以框兵控制兵线，第一波兵就可以框兵控制兵线，然后他有一手有导弹比较好混，然后推塔的时候可以打冰勾过来，能量齿轮的话。但其实对面的凯瑞是个飞机的话，发条其实没有那么好混的。被 Lion 插到了，飞机贴到脸上的人就残了。不只是残了， Lion 还接手羊，飞机如果可以打出 两次火箭弹幕肯定是死了。对，但站位一般会注意一点点。 FY 拉比克，一手拉比克，我感觉这也是没什么好拿的了他。从阵容上来说我可能更喜欢 Vince 的阵容，你怎么看？你更喜欢 Vince？我比较喜欢维吉亚的。对，我看到拉比克就不喜欢。我特别喜欢玩拉比克。我们有分歧了。而且，但是拉比克这一手的话，如果是我的话，我觉得蚂蚁的这个技能可以保证他可能够生存的更久。昨天 IG 是放养了两把兽王啊，被打爆了，不知道 Vince 会不会放养这个兽王。这 Vince 应该不会让这个兽王。感觉有点不信邪的状态。Vince 不会让这个兽王舒服了，这蚂蚁 VS 大树 VS 锤到了，可能这个兽王就死了，因为蚂蚁是 不管你减速的。对，但他们前期等级低的话还是没有机会，两级吧可能。感觉 VS 有战吼加锤，可能这个兽王就没什么，可能兽王还到不了两级。好，进入比赛，我们看一下双方的一个分人和出门装。妖精要的商店买一个幽灵系带， DDC 是真假眼， NONO 的话属性装， FY 的话是斜出门的，并没有人出去插眼。你看这个兽王知道自己难混了。对，直接他昨天就没买过这个东西。对，直接就考虑一下拉野打野了。他昨天他应该这个就看一下吧，寒铁钢爪不好混，直接去打野了。对，因为他的小猪也可以帮他拉野的。小猪可以拉野，然后自己加光环打得快。发条直接站在高坡上打了个假眼，大树出的是鞋子，这就肯定要强压人了。看到了，知道你身上有眼，那肯定是不敢插的。走了 ，Vince 的哦，留下了一个假眼，打这个也封掉了。这个眼睛应该是刚好可以封到了。
知道他插眼了，应该会留意到插眼，应该睁眼会插这个位置，直接会反掉的，因为他是走在一个阴影处，走在这里的时候还有走过来，因此可以看到他有眼，走出去就没眼了，应该是插在这附近的。跳刀跳刀，属性中，发条不敢抢吧？这三个人，火女飞机抢符是特别厉害的，还有一个就宙斯，宙斯那个 C 不停的打 ，C 几发也疼。三路闪电符被火女控挡，小路闪电符卡二。发条要框冰吗？他没有吃开这棵树。对对，吃开那棵树的话，可以把冰框到里面去。他留了一个吗？框三个。留了一个法师冰到前面去。框的话，之前的版本有改过，它这不是一个正方形了，换成了一个圆形了，也是内部空间变大了。其实跟玩家科普一下，这花条的框的话，其实就是两段技能构成的，不要觉得里面的框小，框不进来。发条的框用出来，它首先有一个 DS 真空的效果，然后才产生这个效果的。它是先画一个小圆，再画一个大圆的。它是可以把那些东西位移进来的。对，所以很多地方它可以挤上高坡，甚至是这边 ，Lina 好凶啊 ！Lina 直接是打了两个龙破斩，抓的跳了跳了点。卡尔是直接贴了一个大药，而且大树还加了甲。哎，这个 Lina 自己没。他自己是刚运了一个大药，就之前他被塔打的时候，又一个龙破斩，太凶了。但其实卡尔如果等级高一点，他有点难打，根本就不考虑上线了。跟 IG 不一样，IG 是觉得兽王肥没问题，而 Vince 是不让兽王上线。那这样双阵容可以拉野了 ，VS 先拉野，这小兵会被吃掉，有两波。大树往上走，一个导弹，发条也是不太好受。发条应该比兽王好混，发条有自保能力，而且他那个导弹是可以自己拉野的，他可以打支援，开一个树可以自己直接拉野。一个大树来骚扰兽王了，要被打跑。哎，完了完了完了，不能往这边赶过来了，他要杀人。他更是他一级加的是树甲，他要是一。天火没有，差一点点，没有炸到。这边大树感觉自己有危险。养一下，拉比克也来了，火女也来了，能不能送野？这边想送塔，往上走。不亏，卡尔在不行，这不浪费了很久的时间。大树有斜的，对，主要是中路这个丽娜也过来了，就是拖时间、啊。这你还能出来？哎哎哎，这。这其实拖了好久，拿了这样一个一血的话，我感觉也不赚、啊。对 ，VGR 这边也不赚，主要是中路的 Lina 也过去了。对，发条也能混啊，这一血送的值啊，拖了半分钟以上了。那个蚂蚁塔下倒输的不舒服。这卡尔好开心，直接双战友开雾，对，直接到中路来。哦，这边另外也是回到线上，卡尔刚才一个人在推线，哎，破屋了，哎，能够举到吗？举到了，来接插吗？烂，插了一下，给了树甲，但是给了个树甲，杀不掉，应该没有机会。第一时间拉没鞋啊，跟不上 ，FOS 没办法，因为他再不出来的话，卡尔回高坡了。蚂蚁下路空补，兽王打野还是挺顺的，四级比线上顺多了。这有点像一个四号位兽王的打法，对他也是没有办法。一个导弹，我刚才那波大树送死的话是拖了很久时间，发条都快四级了，解放了这个发条吧，等于说本来发条很难受的。哎，这边是双人开雾，卡尔会有急速冷却吗？急速冷却，啊死了。大树给个减速，没减速。大树应该是一级吧，刚刚。刚升的二级。他要是有两级有寄生种子，兽王的一血都是他拿的。飞机也挺难受的，发条没蓝了，直接回家。应该是直接回家。哎呦，这兽王好凶，加速符，蚂蚁得过来了，苏地过来的，回头锤吗？没蓝锤。其实给一个猴打的也挺疼的，但是他有加速。感觉没加速他也不会这么凶嘛。对。
走了，有加速没办法，天火伤害不够，而且他还没蓝，会回去继续打野。又加一级的兵，卡尔的话续航特别的好，线上切三个兵啊，不切，把现在切了，继续回野区打野了，五级。你说兵线进塔 ，FI 进来混 ，FI 等级也很高啊，四级。就是这里。DDC 三级，现在是1-1，有点波澜不惊啊。之前应该 Wings 自己打点了，知道这里有眼的，而且这个也都不刷。没想反吗？没想打到，而且位置是直接在那边。他们直接拉双，这波野也可以拉的，可以拉的，只是比较难拉而已。这波要时机犯特别的准，因为他只有野怪在看到这个兵，对，怪的死的时候才能拉。而这个也拉过来的话，他有一个退回去的持续时间啊，很容易兵就被勾到了。多了个龙破斩，但是要控六分钟的一个符。这会儿，哎，漏人头了。上路飞机是单杀掉了发条，不是，还有一个烂，还有个烂，这个天火漂亮。小兵没有分担，刚好没分担。哇，这卡尔好舒服啊，400多，等于说发条和这个飞机是1-1的。对，发条死前是打飞机框在了塔下，让他吃了很多的。刚好在那个小兵的边缘上。FI 过来是被卡尔看到了，技术人就火人都在堵住，完了，梦中捉鳖。没有机会了，梦中捉鳖，那应该意识到有眼看到自己进去了。又锤，这边琳娜还不走，发条黏住。对，他是死之前其实是应该看到发条跟 VS 了吧？可能没看到。哎呦，这火女硬是走了，节奏冷却给不到，导弹也用过了。天火还有吗？来了个蚂蚁，蚂蚁这边直接过来了。想单杀大树，飞机到下路。大树还买了一个粉，我直接死了。这双方大哥都不打钱了，蚂蚁到劣势路去。妖精的飞机就，妖精的飞机就是这样子的，就是到了六级就会换路。主要是他刚死，正好看到下路有机会杀，买了个粉就让他杀。杀完后没意义啊，一个大。这边是有针眼的，直接打回来，发条赶过来。这杀完后他干嘛？感觉有点浪费技能。这收完火他干嘛？那么他现在肯定是动不了的，又得回去打野。VS 配被拉比克配合红女击杀了。那前期1-1的情况下，到了第二个晚上就双方不停的去杠。飞机要出战鼓了，他应该就是为了打架了，没有选择出支配拉远鼓。带粉的飞机。啊，是 DDC 给他买的，自己买粉我觉得过分了。而且我感觉刚刚那个粉其实没什么必要，大树只有2级。不一定加了隐身，他求稳嘛。大树肯定是主加树加的，到四了。这边是应该是会直接出个战鼓嘛？全场最肥的是跳到的卡尔，卡尔有点金手，三个人头，特别的肥。没有死过，好，发条的六级了。不过这个发条，它是主加一个导弹的，所以单杀能力没那么强。锤到了 ，FI 要死，一个天火没有炸到，飞机赶了过来，看到飞机不敢追，但是没有大到，没有大到。主要是看到飞机他们怂了，天火可能时间都来不及判断了。他应该看到 VS 出手，他就可以扑天火了。他看到后面来个飞机，现在技能放了，赶紧走。天火没砸到，所以没死。兽王是到了下路来，还是直接把猪打掉。猪也是钱啊，猪就是一个兵的钱。还有经验呢。没有猪其实不怕兽王的。蚂蚁，感觉这个蚂蚁没饰品，特别的瘦啊，吃起来没肉。那蚂蚁有饰品的话，它那个腿和手会很肥的。也有瘦的。也有收的，对，蚂蚁好像有3-4套装备吧。卡尔是无解肥的，命次的酱油比较惨。又开屋了，
维加这个阵容就没有谁是刷钱的。这边是兽王是有一个大招想杀这个蚂蚁，战役确定了，后面没人蹲了。 VS 有吃树，吃树来完了，就是拉比克一个吃树侠举没举到，其实他们可以再躲一会儿等兽王的一个大招吧。我估计他拿拉比克也有个原因，看到有蚂蚁就想偷缩地，这个技能好用。那这样下路由于蚂蚁比较机智啊，没有被杀到。Vince 反开一波雾，不过雾要到时间了，妖精走了，中路是 Line 在混等级，妖精去打野去了，直接这意识好啊，开雷打。这边下路伊塔应该是不要了，想蹲一个收线的，结果打野去了，大树给了他一个隐身，他直接打远古，他可能觉得自己野区有人啊，他不敢在自己野区打，因为对远古其实离都没出来，对远古离伊塔近，飞机出来了，下路伊塔直接命死是放了，上路暂时也换不了，中路伊塔应该不放了。这个时间点 ，V 加的 gank 能力特别的强，控制爆发太足了，爆发都特别。看到一个假眼，直接吃了，直接吃掉。下路兽王还在带，你不能放兽王带线的，他推塔很快的，两级的光环，都要去个人守啊。他们好像没有想法，直接是逼中路。时间，逼中吧，灵动性劫，上路拉比克来了。偷缩地能偷吗？不想让你偷。下路直接大树修，中路伊塔是被Vince推掉了。这没人来守，修了也没用。这大树有大树这种感觉好憋屈啊！我能修塔的，我直接放塔给你了。感觉Vince很赚的，自己这边不对 ，V 加很赚的。特别慢，这是什么狗？一塔换二塔，这样下路一二塔这么快就掉了。因此是不敢在野区打钱了，有一个兽王会一直在野区晃，上来刷 VS 嘛。这边也可能抓不到人，都在等有人下来收钱，直接是骗了一本 TP， 发条了一个 TP， 一个导弹，但是不好勾，还在这里蹲，火女 ，OK， 这边一个大树，来个减速，直接 A 两下应该就死了。一个大树 A 死，这是一个中单的火女，400多块大树拿到。你这么小心，你还不是被他偷到了？所以对于他来说的最重要的还是吃火女的那个经验。中单的火女他经验直接吃到了6级啊，大树买了个寒铁钢爪，收完一级数。这兵士很干脆，说放他就放他。他们也知道对面爆发高，勾到了飞机打，天火没砸中，这天火还好有大树一个树甲，不然发条可能就要贵。他可能是直接对勾的位置就直接放了天火了，没有注意到框，发条是肯定会接框的，不急嘛，被发条先守住了，你还怕天火砸不到，差点打发条，还发条送了，这发条也很赚的，杀了个飞机。也是刚才这个到期的眼，6-4，13分钟，经验命死领先750，经济250，都是差不多，差距很小。比加又开悟了，又是一波开悟。这边开悟可能是打算拿一个这样的上塔，他们这个平推塔很难推的，命死选的就是放塔，因为你阵型摆好了，对，我一个 TP 下去，我守不了。你现在控制爆发太足了，他一般是下来一个就直接被秒了，全部都在，三个蹲在后面，正面两个 ，Vince 要守，一个飞机明面上来推的并不快，火女拉比克在里面，拉比克缩地出来，一个导弹把人赶跑，火女还在里面的，全走了，火女 TP 了，觉得打不了。下路蚂蚁根本就没过来，他应该打起来才过来，因为伊塔还在，这样塔会被修满。回10，各挡60点伤害，他是持续14秒还是16秒？回的还挺快的。对，那就是150血吧。而且大树现在身上是有秘法了。
大叔还是比较缺蓝的，以前这个活体护甲只要25的蓝基本不掉了。这是视野下的一波开悟吗？应该是能看见。哎呦，他们可能自己以为被看到了，因为看到战鹰死了。这个战鹰晚上我记得看不了这么远的，应该就这么大吧。他们是在这个位置开的，可能没看到。不过 Miss 可能自己觉得被看到了，因为看到战鹰的尸体了。又一只战鹰往肉山这边看，以为 Miss 开悟去打肉了吗？夜眼下塔正受到攻击，不打，还是打了。看到了，看到了，都被看到了。不放。但这一波的话，飞机跟过来的话，一个天辉中塔正受到，这被包进去，其实温斯这边是不太好打。那个战鹰应该还是看到他们开悟了，我觉得打得很快啊。能不能赶到飞机？直接一个大招，走了卡尔，哇，都吼上去了。这飞机直接过来拿了盾，这波兵是血波烂一叉，血波兵是。大树一个大只能跑，蚂蚁还在上面，这个兽王大好厉害啊！吼住了要拿盾的卡尔，要打下面两个人吼上去了，打蚂蚁和发条吼上去了。他们这边是被看见了，没有办法，他们的场根本就分不开，飞机的一个大招基本是全吃了。这是兽王的作用，一个鸟看到了开悟，又一个鸟侦察到了打肉山，然后就是一个大，所以说现在兽王厉害，一波崩，因此前期的优势已被摧毁，直接。2500的经济，双1500经验经济，它是超过1000掉下来的，对，打了2000多吧，其实还不止，运死就只拿了个肉山的钱而已。对，这兽王会放鸟，又打鸟放盾，其实他们打得很快了，运死打肉，可能兽王晚来一秒钟都不是这种结果，卡尔就带盾了。发条因为卡尔带盾，他的走位也不会被吼上去了。我们兽王的大不仅仅是有一个无视魔免的控制啊，他的一个这叫什么位移的效果吧，打鸟一个导弹没找到，就以为自己有眼被看到了。哦，看到这只鸟了，那是一个玩视野的游戏。兽王他其实那个他那个吼的位移效果也是无视魔免的，打人吼开。刚才就直接打人吼走到侧面去了。其实要么就 Wiz 这边打快一点，或者 VGR 这边稍微晚一点过去，就一点点，正好是一秒钟掉下来。感觉一秒钟卡尔带盾了就不是这种结果了，发条会勾出来了。他确定卡尔带盾之后，对，发条是什么都没办就差不多死了。经验已经2000-3000了，上路一塔，飞机带盾的要出 BKB， 先开塔防。那这边兽王还不在的，发条在侧面找机会勾人，有真假眼，就是大树这样的话不能隐身让队友切入过来了，反补。兽王是没在地图上露头啊，其实 Wins 如果确定兽王不在的话，他们会强打的。哎，这边这个真眼没看见，直接勾三个，勾三个，框两个，开了刃甲，火女不敢打，大树一个大招。大招 CD 死了，也是换一下，发条还是死，蚂蚁一个蝗虫群，蝗虫群了两个，飞机要交盾，兽王吼吼到了蚂蚁，蚂蚁能用大吗？用不出来，直接被秒掉了。打了一波二换一，然后飞机交盾 ，VS 也要死，没办法，飞机带盾的，也走了，卡尔去下路打钱了。VS 刚才为什么要换那么一个拉比克呢？他换的是。哦，拉比克偷的，拉比克偷的，拉比克换的，拉比克偷的。我还在想他已经跑了，怎么换过去了？他是第一时间换了一个尸体回来吗？换了一个发条的尸体回来吗？对。上路一塔没推到，就是那波肉山团。肉山团实在是太亏了，盾被抢了，自己人也死了。这波飞机如果不带盾 ，Miss 都不会让你反补这个塔，直接蚂蚁来逼塔了。好，飞机 BKB 了。有点挡不住温斯这边，发条也不敢勾他。兽王确实打得好，不仅是觉得对线处理不了，就打野补经济的速度。其实兽王关于鸟跟猪的操作是特别重要的。他这个技能也放得好。兽王刚才这边就直接吼住了一个蚂蚁。这蚂蚁被兽王的死灵书打，他没林肯之前，兽王可以单杀他的。对，而且他是个特别顺的蚂蚁，在下路线上的时候，现在
已经快20分钟了，还没有林肯。卡尔是挺肥的，但是你不能指望这一个卡尔。其实发条前期也混得好，关键那一波太伤了。嗯、发条认甲第一波嘛，那是、在高台 OB， 毫无办法。你的这个兽王，如果这把 Vince 输了，我觉得还是不要放了。夜眼的兽王，他们是在天辉管决 Vince 的盾打掉了。这夜眼的兽王扣肉山的视野不要太厉害，只要地图上没人，我就放个鸟过去。这个战鹰刚好没被看到，每次都能撞到。有这么巧吗？对，来控制一下。已经快到时间了，已经三级输了啊，这边。守啊，这是要干嘛？去排视野。开了三级书来排视野，因此全部开悟了。蚂蚁还没有林肯，差一点点钱，差100块钱。啊，这波双方都没有遭遇啊，三级书也没有排掉任何一个眼，因为 Vince 没眼。维加领先了6000的经验和4000经济，明星。拉开了差距了，三级书到时间，刚好到时间，那个眼睛没有看见。三级书到时间是可以考虑打一波的，不过飞机这波有 BKB， 拉皮克现在还有 VS 的换的，不过要到时间了。拉皮克如果还有换的话，可能秒飞机失败就是一波血崩，被拉皮克换走。对，而且他是有 BKB 的，其实打打了也不需要。这种东西能让他活着吗？你躲起来他就没看到你吗？看见了，已经看见了。插了个针眼吗？直接果然是插了个针眼，直接发条。大叔大五哥没什么用。Yes。但是发条没有死。这 Vince 有点迷茫啊，这大叔都被看到了，他肯定直接插个针眼啊。那个鸟大叔自己也应该看见了。是啊，鸟从头顶上飞过去，还想通过这个隐身的战术来打一个发条好的先手吗？我说这个鸟为什么不打掉呢？鸟都看到大树了，直接插针眼。不太，大树打不到，大树还看到了，看到了。对，发条一个导弹就打掉了，真的。嗯。发条打这个鸟不要太好打，我刚才发条直接往前面走了。细节问题吧，可能自己没注意吧。因为可能切屏的话没有切在那边。正受到攻击。肯定就一闪而过一个红点。嗯。这个蝗虫群。这个中单的火女其实不是特别顺啊，她出的是推推，应该是救一下被发条框的人，没有考虑风障或者以太之镜、坑个赏金斧，有林肯的蚂蚁说秒也能秒的，拉皮克直接用大可以破林肯，然后秒换回来接举的，这只要一个人的操作就行了，而且拉皮克是有一个以太之镜的，他的换的距离特别的远。怎么又让他偷偷换了？有没有晕到？他应该意识到有眼了，打点了，这两个地方可能有眼。过来翻一下。他们这边是一直在打信号。DDC 直接啊！哎，没有吹到，跳走了，直接。这反应好快 ，DDC 他是没视野的，他是一点视野都没有啊，直接跳走了。感觉到了危机。DDC 买了雷达，开了一下，雷达响红灯了。他真的是一点视野都没有的。嗯。反正他也不是看到那个风了，他就是想走了。正好我补完那个兵，我就准备走了。我觉得其实卡尔没那么麻烦啊，直接急速冷却双火人打他 S 就行了。对。最多放个羊出来。有四级的。天火炸一个小猪，火女 A 站了，这蚂蚁怎么玩？有林肯，林肯一破，你觉得 V 加的爆发少吗？就算火女跳破林肯，但是隐身出来了，插不出来，瘫了，有人说 DDC 瘫了，因为羊的话是对这个缩地没用的，他是用臭蓝破林肯的。这种情况有队友在的话，他就 不要追求控制时间了，那个、直接阳破林肯接插，把他定在原地就行了。而且我感觉烂了之后可以做一个推推来破，这样一个林肯会快一些。跳推接插是吧？不要用阳，不要用阳，阳他好歹、
你插到，你确定插到听到声音以后再补个真言都可以，他在原地。这是个蚂蚁，没办法，按一个键就能走的。要开屋吗？这里有个针眼，就是刚才那一波。哈尔这个英雄，只要他出了很早出茧金手，他会一直很肥的。而且像他很肥的话，你这边脆皮一落单，就可能会被他单杀。就有一这样一个飞鞋。DDC 表示我不会死。我有雷达。嗯，那直接 V 加打到打肉，这要是让飞机带盾的话 ，V 加就会来推了，他不会再跟你打钱了。没有视野吗？并没有看见，发条炸到了。现在去抢已经来不及了，来不及，不而且也打不过。那几个迂回打上了，天火能不能抢肉山？漂亮，天火把肉山抢掉了。火女是夺取的肉山盾。一个导弹看到肉山的血量，然后曹尔直接砸天火，一千多的经济吧，挺关键的，每个队员200块。哎，天火打肉山能吃到经验吗？经验吃不到，经验吃不到，因为它经验是指一个范围吧。我看一下这个经验有波动没有，有能吃到经验吗？你看这经验打回来了。天火能经济，这个是一个肉山打英雄的经验能吃到。对，这个英雄的他很可能是线上啊，就是不是明显一个拐角啊？刚才这个我还真不太清楚。等会我们科普一下好吧？那个天火抢肉山能不能抢经验？因为你看这个经验，你说没抢？因为他们在线上打呀 ，Wings 这边是在线上呀，他们五个人平分的一个肉山的经验，如果是这样的话，他们经验肯定会少。VGR 这边。我这大树应该被意识到了，刚才有个针眼看着他在这边晃来晃去，但是他走在打点。哎呦好慌，我好慌，给自己隐身啊。不用给了，三级树来了，三级树。大树还偷了这个技能学，不对，大树的大自然的点快被拉比克偷了，都是死之前送的技能给我。没死，有林肯啊，没办法，再用推推破的林肯。十四，如果他是破不了林肯也杀不掉。十六级的大的话，十六级有大，他可能还要以太之镜才能死，可能。他就剩一格血，就200多一点。拉比克，卡尔还是跑得挺快的，都出来了。一个吹风完了，没有吹到拉比克，直接举回来了一个大招。烂也过来了，之前买了林肯没掉钱，被送来拉比克一个吹风，没掉钱，掉了几十块。他这个失误啊，他如果吹到拉比克是不会死的。我觉得他可以不回头丢的一个吹，他直接走就行了。对，直接走就可以了。他丢吹风是有一个小回头的，要么两个人都吹到，对，要么两个人都吹到，要么就直接走，他跑得快，一个有战鼓和。两级雷，三个雷，而且还带了个飞鞋。这 Wings 已经打不了正面了，给你带球了。VGR 的话也没有着急推的意思啊。我感觉那个应该是可以抢经验的天后，因为远古你站在旁边你都分不了经验。打普通的野怪，你站在旁边是会分经验的。我是觉得他们距离那么远，可能经验就。对，但关键你这个经验怎么打回来的呢？到时候发帖研究一下。我是觉得你前头抢的经验肯定也抢了，确实疏忽啊，毛毛哥不够专业。7-15，到时候打完我可得去研究一下。因为我是觉得他们没有在肉山旁边。是没有经验的，但是 VGR 这边也没有经验。VGR 是肯定没经验的。对啊，但是 Wings 这边我感觉是吃不到经验的。肉山和远古都是谁死谁拿经验的，谁杀死的谁拿经验的。那就跟英雄是一样的设定。十六级，飞机17级。这 Wings 现在不打不了正面的，除了高地皆可让。又是这两兄弟来找人了。对，其实这两兄弟的配合就打赢了一波，但是那波团子没打赢。
而且 VGR 这边是都在他们上路。这局是出好了蝴蝶啊，前锋持爆，爆了一点点雷，雷的等级也不高，不怕你爆，你还要打个天火，三级的雷，四级的雷吧，有一个 A 杖，中路二塔反正没名字，先推掉。有真假眼的，看到一只战鹰，猴死，猴不死，只有90点伤害，换下来了，直接换了下来，跳走了，哎呦失误了 ，VS 这边自己跑不掉，这二兵失误了，他以为自己吼到了兽王，吼到兽王是跳不走的，那这样的话 VS 死了，VGR上高了，蚂蚁也不回来了，暂时不会回来的，哎不换。哎二兵失误了，花条沟留人，你已经回去了两个人了。拉比克举一下，他举出来，没忘记开刃甲了。但是推出去了。开了三级书，现在才直接一个大招，失误了花条。应该是火女的一个推推救了他。火女推推，这个留人是没问题的，刃甲忘记开了。火女打得好舒服啊，他不开刃甲打他。两波小失误吧，一个都是自己的细节。VS 这边他是想吼战鹰的，但是看到兽王换下来，他没有想到自己没吼的兽王，兽王是可以跳走的。发条这边就是没开刃甲，火女直接回头反打他。这应该看见卡尔的一个隐身了，小兵那个旁边有。天辉中塔应该是看到。那这样 VGR 等下个肉山也该推了吧？没必要拖的，经验的话 VGR 领先了12000，经济的话领先的不多，2000左右，这个经济等于没差别的，就是经验领先。你现在已经是30，因为我不停的在杀你的人。FR 有跳吗？没有跳，他要出推推。有跳的拉皮还是先手比较厉害，因为他那个隔空取物是没抬手的嘛。说完宝石啦，这视野压制来了。想说这个发条没有照顾兽王的战鹰啊，想出来跳吼，直接吼住一个发条， VS 也不换了， VS 也走不了了，其实他是走过去之后发现不对劲，又往回走了。鸟也死了，鸟被飞机的高射火炮打死了，杀了 VS 和发条上高了，还送了一只鸟吗？对啊，鸟是被高射火炮打死的，飞机高射火炮打死的，没有人刻意去打这只鸟。这高地怎么打？没塔防，直接开塔防加束甲强行回血，吹风没有吹到，但这边蚂蚁已经带上高进了。这个火人被陨石差一点点是被塔打死。蚂蚁买了一个恶魔刀锋，应该是要去金箍棒点这个飞机。这命死345号位一直在死，三兄弟了，快马上掉下来。但他们这边宝石的破林肯局开 BKB TP TP 没大的兽王，他可能觉得追不上他吧。兽王不是刚刚打你的兄弟杀了吗？他觉得追不上他，没必要 TP。我感觉 BKB TP 是最稳的 ，BKB TP 是最，他不知道 Lion 在哪里吗？刚才 Lion 没过来 ，Lion 来他是肯定留下来的。Lion 来了，他就应该是没了。BKB TP 是最稳的，因为兽王一直没有 A 杖大招，是冷却时间是60秒还是70秒？70秒，还是有点时间的。和蝙蝠是一样的，发条这边是一点节奏都没有，他杀不到人，基本上勾上去就死了，可能是自己对面他刃甲第一波就被打成那个样子了，啊、被人吼上去了，就是前期最强势的一波。基本上20分钟以前，其实发条刃甲都挺厉害的，你看火女明显很怂的，不敢打。看到拉比克了，想抓这个拉比克吗？拉比克不看到了。还在缩地，不抓了。哎，完了完了完了，有只战鹰飞过去了。哎呦，大树又被发现了。推推大树，又送了个大自然掩护给拉比克。这边是
完全不知道打正面是什么东西。感觉这个兽王把视野真是把握得特别好。这个兽王你还是别放了吧，如果这打输了。昨天两把都是这个兽王。人家玩得好，确实是人家玩得好。没这个兽王，现在可能是 Wins 占优。嗯。不是那波肉肉身团的话，其实前期那个小规模的杠开是 Wins 不吃亏的。来了，就是死了，发条插，你为什么不插他？看一下有没有队友吗？我不干他，觉得我杀你没用。哎，这边卡尔，没有宝石，宝石兽王不在，睁眼也没有。这卡尔好肉啊，林肯玲珑星 A 杖战鼓，好导弹，直接急速冷却跳插破林肯，插到了发条，一个陨石砸空气。蚂蚁在上面，这边发条会不会找机会勾？因为火女不在的，火女是在上路跟这个蚂蚁玩。一直在这 V 加一直在 Vince 附近晃来晃去，哎呦，睁眼看到了，抓到大布局交大，你推，推了出去，换回来，杀个拉比克这么麻烦。蓝跳叉叉，然后这边飞机是大到了四个，火女不在，冰墙断一下，一换一。我觉得他不用着急框的，知道有推推，你留个推推，留个推推框。守王跳过来吼，吼了一下隐身的大树，但是队友跟不上，飞机是没大了。你没跟队友交流好吧？他看到人就吼了，你说你们怎么不跟上，那就说我没大了。这主要是大树好像还是被推了一下，他自己推的，自己推的。嗯，推推大树嘛，他这一波就看到他有推推了，这是他推下来的。躲树林也没用，人家有战鹰。火女出好了飞鞋，飞鞋 A 战玲珑星。VGR 这边是打得特别的稳健啊，也不急于上你们的高地。就是太过于求稳了，就是他们就是不想放塔，不想放那个蚂蚁跟他换，不想给你一点机会。加野也没有什么，现在 Vince 当务之急先要打兽王这颗宝石给缴了，这要不然真出不去了，他已经明显在打麻将了。 VS 是不敢出门了，卡尔出门被看到，肉山有炖奶的，应该也是放了。不放吗？看这边都在靠近了。看到血量好像打得不是很快，我们来了，不放。蚂蚁往这边看是被看到了，打得真的是不快。来了卡尔，我们看一下 line 的位置，一个吹风，看到了肉山的血量，不急。战鹰先打了吧，这个东西不能留啊。对，小火人打了。飞机开雾破雾，跳了跳刀，有林肯的。飞机一个大，飞机还没有学追踪导弹破林肯。下面发条框一下，但是没有杀到人，火女推出去了，兽王吼到了蚂蚁，蚂蚁又被揭阳，有术甲吗？蚂蚁死了，完了，蚂蚁自己都没蓝了，被一个死灵动都没动过，对，那边还在杀火女，火女被急速冷却，火女被锤，火女被带走了，飞机杀死了大树，没蚂蚁谁来收割啊？死光了，卡尔还想走，飞鞋能举吗？有举的，没视野。但是卡了一下，而且小兵也卡了一下。一换四，早点进去的话还有机会。天火没有打到，我感觉以 Vince 的韧性，他这一把不会很快的打出 GG。他即使这波，我感觉即使他们被破一路，他们还是觉得自己应该还是有的，因为活的还挺快的，都十几秒、二十秒。可能是蚂蚁，这三十秒能不能顶过这一波小兵啊？这怎么顶？发条能买，没有选择买，吹风拖时间。飞机快没蓝了，这战鹰在上。看到一个战鹰上来，我去打肉吧。我去打肉。刚才就可以直接过来打肉啊，因为看到这些。他是想逼一个买活。蚂蚁就没买活。对，我觉得你们推不了。其实也有点好，就是 Wins 这个三四五号位一直在死嘛，等级太低了，所以活得快。活得快。那这样的话盾也没人成功打，又来过来骚扰了。对于发条嘛，其实无所谓的，我能够。关键是有宝石的兽，这把兽王真是打得不错，你看周海洋的兽王，八零十，
在 VGR 凭借兽王一招吃遍中国鱼塘的时候，运思好像觉得还是可以放的，但是这把打完之后就是有点不复邪。其实他们在兽王这个点处理的已经还可以了，根本就没有上线，而且大树也去找他了。拜拜，这边是直接勾了过来，没有机会。导弹，运思这个阵容也挺能拉扯的。我们看一下机动性，卡尔机动性很好，蚂蚁机动性也很好，大树有推推，发条的话切入比较好。他啊 ，VS 能救人，他也就是想通过团战的拉扯来限制你飞机第一波的爆发，就是 BKB 放大那一波。然后飞机没有高射火炮的时候，是打残局肯定是不如蚂蚁的。对。看到了。哎呦你！吼锤，来在后面，但是被吼到跳不出来。但是这个飞机他们打不死的，如果都在的话。主要是烂被 VS 吼到了，跳不出来啊！这能跳出来就直接过来一叉二了。现在阿比克还没活，不怕被秒，有撒旦有蝴蝶 BKB。有撒旦有蝴蝶 BKB。极速！你打他需要很多技能，而且还不一定打得死。火女，我感觉这个火女没什么存在感。还是围着周海洋的兽王来打吧，我觉得这才是核心。我感觉下一把的兽王应该会搬掉了吧。VG 的核心还是他们一三号位嘛，能拿到兽王是最好打的。没有打肉，有发条控制肉山视野挺好的。哎，这边发条勾到了 DDC 被推出来，天火没有打到。伊拉比克是偷了一个池。对，黄忠群也空了，哎，晕到了二兵，二兵被打残，直接一个两个大招，拉比克偷到一个齿轮，隔断战场飞机输出被推回去，飞机 BKB 没开，蚂蚁开 BKB， 蚂蚁点死了拉比克，现在是一换一，兽王来了，兽王现在是还有大招的，在后面那你跳过来西兰破林肯，哎呦这个冰墙，冰墙跟蝗虫天火没有打到 DDC， 黄冰丝不会放你打肉的，整体状态还可以。我只是觉得这拉扯挺烦啊 ，VGR 真是烦、啊。我觉得这个酱油挺惨的，烂恩跟火女两个大招甩脸上了。不是以前有张截图吗 ？MDL 火女和那个大直接打 RTZ， 两个大招，好无情。哎，这边兽王还在里面，应该不太想放这个肉吧？三级树已经没了。卡尔是吹风、磁暴、陨石，逼了一个 BKB 出来。蚂蚁想进去吗？发条勾，抢盾，但是飞机拿的特别快。发条拿了奶，蚂蚁还在里面，这边已经推走了。卡尔，正面是发条死了，没有吃出奶了。兽王这一波也是有 BKB， 后面的蚂蚁也被带走。雪崩，主要是没抢到盾。嗯，他们也意识到对面可能要抢盾，点的也是非常的快。发条死了能接受，关键是蚂蚁死了。这蚂蚁可能要被逼买活了，六十多秒。拿盾上高。飞行的，哎，你别用蓝啊，兄弟。回去补了。回去补。他是五十多秒，他应该也不买了，他没留钱买了，直接更新装备了。你看一下火女装备，他是要再补一个以太吗？哎呦，他刚才哦，他又有钱可以买了。哦，那你何必把你的可靠金钱转成不可靠金钱呢？他刚才。这个金边变了，本来是有的，后来没了，我直接买了。他觉得没办法，队友跟他沟通了，要买货。吹风，拖时间而已。这么肥的飞机带盾顶在前面，这个磁暴，这个冰墙放的特别的歪，战鹰还没死。锤。也是拖时间推进来，想打掉盾。有盾有撒旦。直接交盾了。直接交盾。没用什么大技能，一个树甲在修塔，塔要被点掉。换回来，换到矿里面。哎，这个操作可以。但是他有 BKB。这飞机直接被点，二兵要死了。飞机开炸弹没死 ，FY 也进来了，全部被打残。蚂蚁来切 ，FY 死了。对，妖精跑了。DDC 也要死。这 FY 舍命救大哥。这个配合不错啊，框加换，对，框住 VS 把它换进来，发条先框框 ，VS 站在旁边，然后打飞机换进来，
看得出 Vince 还是挺有想法的一支队伍，这一波还是强行守住，蚂蚁拿了奶酪，感觉拿奶酪还是不安全。蚂蚁前几波死都是动都没动过就死掉的。对，因为他如果能吃出奶酪的话，他的大招也能够开出来。我觉得，如发条能出个青莲宝珠是最好的。有青莲宝珠的话，蚂蚁是不会死的。对面指向性技能还挺多的，也只能发条出吧。这两个酱油哪里来的钱？发条暂时快了，如果想出青莲宝珠，他买了一个抗魔斗篷。他要出青莲宝珠，是不是就少一本书了？收获颇丰。他要出一张，感觉出青莲宝珠啊，这个蚂蚁还是很关键，而且现在蚂蚁买不活，这奶酪真的不能保证他的安全、啊，说秒就秒的这蚂蚁 ，VS 可能还来不及换他就死了。看一下，经过这一波 ，V 甲上高失败之后 ，V 甲还是领先18000左右的经验啊，经济14000，还是有比较明显的正面优势的。这个飞机。妖精是喜欢出大晕锤的，我觉得飞机出大晕锤厉害，出大晕锤的话比圣剑稳，圣剑威力是大，但是没有大晕锤稳，而且大晕锤其实打蚂蚁挺好的，他自己多个控嘛，不要觉得远程英雄10%的晕的几率低啊，巨魔打晕人也就10%啊，不，但他其实不靠那个晕，他就靠大晕锤的一个就是一个效果，对，而且大晕锤加100点攻，我现在没有100了，削弱了，好像只有80了。我看一下，就他不靠那个被动的晕，我就靠主动的那个晕一下，我70，还不到80了，因为小晕锤被削了嘛，也不是被削，他是常驻攻击被削，然后被动的效果攻击了。果然大晕锤妖精，这种局势正面优势没有必要出圣剑，这圣剑要是掉了真的是血崩。圣剑其实是拿来翻盘的，他们这么大的优势，他们现在不差输出知道吗？他们还是要找机会，找机会就不用出圣剑，他们一点都不缺输出 VGR。他们缺的是如何打出输出的环境，因为 Vince 这个拉扯做得特别的好。你看到卡尔6500块没有买装备，你觉得他下键出什么？羊刀，或者说，冰甲刷新也好了，冰甲他应该不会出了。我觉得冰甲也有一定的道理，冰甲打算提供一个减速，他自己家护甲没那么容易死。哎，你还在这里换马克罗的？兽王后面兽王不好破林肯的，兽那烂犹豫了一下。差一点点啊，吓尿了。纳比克是在线上，这要是蚂蚁死了，这把真的是没机会了。对你少一个物理输出，蚂蚁是买活的，而且是买活死了。羊刀没有选择出冰甲，多一个控制。换羊 ，VS 换羊，但是 VS 要注意一下，不要被偷换。他应该这把的话换过来秒马上接恐怖波动啊，否则以 FY 的手速又偷了他的换。然后还你换进来，我再换出来。对，一定要换，马上接恐怖波动，不能恐怖波动接换了，因为恐怖波动接换是那些秒有跳刀的英雄。VS 技能教的很重要的，不要觉得没有什么潮汐啊、谜团这种英雄，你那个技能胜序就无所谓啊。面对世界顶尖的拉比克，你还是要非常注意自己一个技能释放的。这边Vince开了波物，要是会往野区走。火女也出了 BKB， 这把其实没有火女什么镜头啊，她就是一直在打钱啊，首先啊，蚂蚁补了个强袭啊，觉得要这边要撞上飞机了，来了，都在，除了有一个战鹰，除了火女都在，除了火女都在，换谁？但是破物的话，他的秒的是拉比克 FY， 二兵要死，发条钩，刚两个开刃甲推出去，没有开刃甲。飞机一个大，一个陨石快打，烂人打死了。火女姗姗来迟，一个吹风，小人书被秒掉。Vince 这边应该火女晕到给隐身，有宝石，开了刃甲，火女点不动，点了这边的树甲还没死，要死了，直接被火女点死。那边一个空血的烂，哦，蚂蚁点死了烂。对，这飞机动都没动过，我刷新冰墙，刷新羊，死前开了 BKB， 想走。没打断，哎，急速冷却用出来了。冷却，
可以看到这拉扯、这飞机舍不得开 BKB， 对，硬是杨柱没动过，飞机被迫买活。他是 BKB 之前开过了吧？没开过，没开过。最后一秒开他这边被陨石滚的，他是没开 BKB 的。他之前可能是我看到是做完了一个 BKB， 他们挨在一块。他刚才在这里死之前才开的嘛，这下就不好打了，这又被 Vince 拉扯打成这个样子，不知道该切谁了。V 加这么强的控制爆发的一个阵容，打得特别的恼火，应该说是。这比赛已经打到了5分钟，这一波 Vince 打了一波团灭，二换五。经验的话，反，然后他还没刷，打回来特别多，应该不止这么，没有这么多了。不止这一点。他要可能过一分钟来刷新，现在是15000和10000，打宝石角了，不过已经无所谓了 ，V 加不缺这个宝石钱，兽王直接买了。买了一个新的宝石，宝石的 C， 宝石发条也做好了。发条 A 账，这下战场拉扯，更能拉了。对，比 A 账发条可以过很多次了。且 VS 会选得出什么？不过也是 A 账吗？他太穷了，死了11次，4个猪骨汤都没喝过。每次都是，要么是我被抓死，换过去就自己死了。对，要么我替大哥死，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喝汤。他是第一个死的，他让男人换过来和 F 二一换一的。相反，这波大树还活到了最后，收割了一波，直接补了个跳。你看，二兵的经济，二兵也是一位少年老成的选手啊，成名于 DAC， 对吧？很早在，应该说那时候中国一二线队还非常明显的时候，他就已经跟一线的选手做过队友，汲取了宝贵的经验了，是吧？而且都是顶尖选手啊。国土他的酱油其实还真是可以，明显感觉他，但他属于那种无私奉献的那种，自己为大哥死。哎，双方开会要遭遇了吗？哎，遭遇了。但是这边是高地，上高地烂一叉，吹风吹四个陨石，哇，这烂动都没动过。狐狸先秒了 VS， 刷新陨石，大树给了个大，没动过，兽王被切，蚂蚁在后面发条勾进来框。开了刃甲，打飞机，飞机撒弹。现在 Vince 已经死了两名队员了，又是一叉，飞机要带走大树，卡尔也要死。这真是有来有回。这波 Vince 没拉扯起来啊，飞机的输出打满了。最主要是双方是都有眼的高坡上。这波没办法，飞机的输出打得太满了。那高射火炮打全了，他在这个位置啊。因此全都在这个，他吹上去的除了一个烂，到前面两个都开出了 BKB。主要是那根跳过来一叉二，虽然吹风吹四个，但是蚂蚁没有跟上后续输出啊，蚂蚁在上面和兽王在玩。我觉得蚂蚁也适合出大云锤的这个。蚂蚁的缩地那个连击经过改革以后，可以带被动带法球之后特别厉害。他两下攻击，每一下都有几率出晕锤的。蚂蚁还有装备更新的空间。这一波之后 ，V 加可以打掉肉山，虽然没必须买活。飞机没什么好扔的，没有地方可以扔鞋吗？要扔就扔鞋了。只有鞋子可以扔了，其他的装备对于他来说太重要了。其实鞋子也挺重要的，这鞋子更不会打正面了。Vince 这个卡尔手高地能拖很久的，对，这能甩来甩去。应该是给别人了吧？这个盾，给了一个火女。烂蛋，烂应该是保管一下这个奶。蚂蚁，你不更新装备吗？我感觉你28000等于只有20000的经济啊，人家32000的大哥，这个200多攻，说实在的，在53分钟已经短时间切不死人了。这个人有绿杖，这个人有推推。还有队友互相的救援，感觉还是要秒飞机。Vince 秒不掉飞机，打不了。换羊吧，看换羊吧。手高是 Vince 的机会，在野外打其实 Vince 没有那么好打。经过这一波之后，差距被重新拉到了20000，经验经济的话少一点，8000。V 加的话有大哥已经满级了，经验不会加了。这眼睛是直接看见了。
怎么手高？上路塔是满血的，掉了一滴血，这一滴血是怎么掉的？远程小兵 A 一下吗？应该是大树有补过塔。嗯，也有可能。这个火女倒是一直没什么存在感啊。反正就给大招波秒人的时候，他的一个输出也是特别重要的，挺低调的。反正是飞机跟兽王这边。这是兽王。兽王全场只死了一次，9-16。哎，密斯要冲出来打，开悟了，插了个假眼，换羊，炸到了，炸到了。吼一下，换烂接羊，敏石冲击波，烂被秒掉，没有秒，吃了奶 ，VS 很危险。这样的话 ，VS 死了，蚂蚁缩地回去打不了了。那个 VS 换了块奶，赶紧走，回高地还能拖。我妈，蚂蚁这边是选择更新一个大炮，为什么破零可能？哎，还死了烂。烂是被蚂蚁的一个连冲连击打死的，对。他用了 A 出来之后，他就用了个缩地走了嘛。对，那这波可以啊，打掉了一个奶，一换一，但是没 VS 你怎么换羊呢？吹风、磁暴、陨石、冲击波，推没蓝了飞机，还要炸个天火，厉害！这发条和手和卡尔都是手高特别烦的英雄。大树，还有一个大树，大树还没出 A 战呢。A 仗大树感觉也不好发挥啊，兽王带宝石全给你反了，兽王破树多厉害，兽王太克 A 仗大树了，所以大树就没有 A 仗的想法。 FI 偷偷过来偷了一个缩地，哎，意识到卡尔在附近了，羊直接羊陨石急速冷却杀不掉，开 BKB 来推波，推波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哎，破林肯，兽王没接一个大招，兽王大招破的林肯啊！为什么不用推？哦，他推推没带，你发条钩夸，之前拿盾了，没推推了，哎，非常漂亮，这样打掉了盾，但是飞机来了，啊，第一来了，推没有推上去，他往左边推可能推得走，又一推，哎，推下去了，但是这边发条闪钩被导弹炸死，拉比克留了一个大树，大树，第一声被跳走，飞机飞过来。他第一声是可以跳走的，他放了个大，换了一块盾，赶紧去带线。卡尔，刚才火女由于带了盾，他没推推啊，失误了。所以如果火女用推推破林肯的话，兽王可以接到大招，因为兽王他是自己破不掉林肯的，也有可能啊，他招个死灵书，用死灵书，用 table 用小蓝人破林肯，然后自己再 table 回来用一个大招。那火女控制的短时间内，他可能就接不到这套操作了。感觉想的也没那么多吧。偷了个大树，他留下了二兵。写的太完美了。是。直接刺下来。好了，发条马上活。火女可以大飞斜过来的，林肯被破掉。啊，直接推下路了，下路没塔，飞机上来，吹风磁暴，又是一个吹风磁暴，陨石冲击波，哎呦，半血没了，等蚂蚁点接天火，我这个天火如果炸到的话，飞机就死了。对，天火是500多伤害的，可以看到这个民工四连的威力。蚂蚁好像是打了一个暴击，对，它有大炮，斜的蚂蚁是不需要斜的，这是一个不要斜的 carry， 影响很小的蚂蚁有没有斜？他主要是靠一个缩地追人，这个急速。好，又上不去。虽然 Vice 的3、4、5号位一直在死啊，但是他们双大哥一直特别肥的。我们看一下经验经济 ，VGR 已经领先了26000的经验了，经济确实只有10000多一点。我感觉这更新就是大晕锤了。你觉得更新什么？我觉得出龙心不好。龙心应该不会，但其实我觉得他可以出个 A 仗。出 A 仗救队友吗？对，也不错吧，只能说。但是这也是个人的习惯。我感觉他一号位的蚂蚁这么做，因为 A 仗蚂蚁都是3号位。A 仗他如果是 A 仗的话，大哥也可以出，但是不是应该不会是六十能出？现在应该不应该出？现在要求他打输出了，他就是要去切人了。但其实 A 仗这个东西对于蚂蚁来说特别好用。我是没用过，听起来美如画的，可以对队友放。
救人嘛，因为自己有一个逃生的能力，然后救一救队友，保证的一个后续的。关键是救人你自己没缩地啊，你怎么去打上去打输出呢？他有缩地啊，缩地保证自己一个，而且他施法的距离还是有的。我感觉一号位蚂蚁还是别这么弄，三号位蚂蚁要出也是早出。嗯，早出一般是。他们要上刀。20-30分钟的时候出。撸了一个这个出来是吧？就是出了点小剑。大叔没有补刀斧，反不掉眼。拉比克来了，赶紧走。哎，推也没推对，又推了一下，好慌。哎，人家推下来这边又推下来。这个游戏叫推推二，各种推推。又偷了个隐身，跳走了。好慌，这个大叔。他应该是自己推错了一个方向。对，队友补了一下推。对，很急，快推我，快推我。60分钟，双方依然没有人被破路，兽王都开始出云锤了，我就出刷新好啊，刷新兽王多厉害，跳过来，开 BKB 跳过来，直接吼一个人，看死灵叔打了打。兽王是要近身打肉搏了，我不需要大招了。他催啊，那蚂蚁点他也很痛的。对，主要是他的甲也不高。这蚂蚁连击出两下，挺可观的。火女也是补了个羊，推推卖掉了。那这样团战需要考虑的就太多了，双方的这些技能啊和物品比较多的情况下，已经不能见招拆招了，只能看你的一个反应速度了。大晕锤，他的祭品卖了。大晕兽王第一次见，看一下打的怎么样，感觉大。他出大晕也不是，我感觉还是刷新好，刷新猛，飞机刷新了一个刷新，漂亮，扔鞋带刷新，或者说扔金箍棒，应该是扔金箍棒。带线的时候可以带。这就是飞机理想的六神了，我觉得最理想的就是要带刷新，两套技能，12发高射火炮，2个 BKB， 2次撒弹，双大，把蝴蝶换了下去，飞机会特别的凶，就怕还没开出来 BKB 就被秒了。他是。直接把蝴蝶换了下去，因为对面也是有金箍棒的，也行。但是我感觉，我其实会觉得打架的时候把刷新带着会比较好。嗯，没办法，格子太多了，不是格子太多了，装备太多了。对，装备太多，格子太少。格子太少，格子多的德鲁伊不要觉得他厉害，不厉害的12个身装德鲁伊，个个击破。刚才假眼看到这两个人，就是直接吼一下跑了。哇，他从这边走过来不会破隐身的。完了，又是我宝石又掉了。又是这个大树。没事，宝石兵线不远，本身就不属于他。我卡尔不想放这个陨石去下路带线去了，去下路带。你怎么回去啊？走回去。直接走回去，他反正。哎，无所谓无所谓，飞机走，飞机走。危机啊！就找不到上高的办法。宇宙山也快刷新了。对。这 VGR 现在大哥已经带不了。这边应该会继续看一下。给酱油带一下，出来就看到了。哎，稍微等一下。哎呦，刚出去就刷了。他们两个没有缘分，是吧？F 还是偷的一个隐身啊，由于宝石掉了，所以他也看这里来了来了来了，有跳的月子吼大飞，但是跳过来插二兵一个陨石冲击波，赶紧跑，兽王甚至 BKB 开了，还想跳吗？直接把 BKB 开了，跳过来没仗跑不了这么远，跑不到，哎呦，感觉又不好上，这是全场最穷的一个人 VS。他要出 A 站，觉得 A 站更有用，死了也有用。A 站死了之后是有一个分身吗？死了之后直接自己变幻象，嗯，然后幻象可以放技能，50%的伤害。他好像是有个几率出吧？不是，肯定出的。100%出吗？对，以前 B 神打过大哥 VS， 之前不是特别顺的时候。
他出刃甲的，刃甲也长上去死了。我印象里面怎么记得是有几率出那个幻象？嗯，那是混沌的大有几率出多一个。不是不是 ，VS 的，可能是我记错了。VS 是100%出的，这个东西有几率出，我觉得酱油 VS 不会考虑这个东西了。V 夹就找不到他上高的办法，虽然他的gank屡有斩获，但是杀的都不是关键人物。VS Wings 双大哥有没有？他们又出来干人了，又是一波雾。火女这边撞到火女，发点勾，直接漂亮，勾接氧。火女是跑不掉了，活生生被蚂蚁 S。这样肉山也打不了了，火女还是挺关键的，有一手控制和爆发。给吹风是，应该是看到了飞机。飞鞋过来，这是飞机，飞机绕过来了，跳过来举 line 插了，跳了跳了，被推一下，手往后，也是换，哎，怎么换到这里来了？感觉换到输出点上了。飞机本来打不到他，刷新，刷新还有一个大晕。大逼哥偷了个大出道，兽王虽然被切死，DP 这不是 DD 吧？他在上面。大飞鞋过来，蚂蚁买，这是卡尔买活。没办法，飞机打不了了，没技能了，两套都打完了。发条想勾，勾到往前面弹过来。哎呦，我有刷新，又是一个刷新，养两个，一个推波被缴械 A 不出来，但这边拖到隐身跑了。吹风吹，哎，吹风，被发条勾死。这边是打了一波二换五，卡尔买活，卡尔的一个买活，飞机也买活了，买活没用，不过不买也得买，不买也会逼你买的。蚂蚁也是买的啦。蚂蚁没买，蚂蚁没买，就卡尔买了，就卡尔一个，他们就死了两个人，卡尔是被换到飞机脸上被打死的，然后他直接买活大飞飞到了蚂蚁身上，这蚂蚁的输出没人管他了，因为第一时间火女不在了，火女买了，刚才也买了吧，买活死了，对，那就是二换六了，二换六，直接上来打，这飞机一个人是不敢守的。守不住，他刷新扔了，他已经在银月吃了。破一路来暗活了，感觉也不行。兽王有买的，应该要买了吧？来暗活了，对，等不了火女了。飞机给老蛋破林肯发条勾 FY， 把他逼走。飞机先交个大，吹风没吹到飞机。高速火化不敢开，他跳过来想秒蚂蚁吧，秒不掉的。有 VS 换怎么秒？蚂蚁，而且发条吃了一个奶，还没死人 ，FY 死了，火女还没活，这兽王也要死，兽王买活死，反而觉得 VGR 这边，蓝叉一叉二能不能杀死蚂蚁？漂亮，蚂蚁死了，买活过来，开大，开大，他买飞鞋过来，我靠，可以直接大过来的，GG，恭喜 VS 成功翻盘啊，在一个正面很难打的情况下。嗯，恭喜Wings，可以说 Wings 这局赢得特别的漂亮啊，而且是打破了我们奶的那个兽王的点，奶的兽王的点啊，兽王永不败 VGR 也被终结了。这样你觉得这把最大的关键是什么？能翻最大的关键，就卡尔就之前有一波不是把那边都秒了吗？对，那一波是就是那波秒火女。对，我觉得那波，然后就他们输出跟不上了，秒不掉人了，就是 VGR 这边秒不掉人了，就特别难打。我觉得可能是 Wings 处理的更好吧，一直双大哥经济都很好，而且你看他们战场的拉哥真的是特别漂亮。 对那个拉扯非常精彩的比赛，稍事休息为大家带来 BO2 的第二局。